在冬天幼鸟喂食，你的食物很可能一下子就冷掉了，然后你没有温度的话幼鸟是不吃的。所以呢，我突然想到一个方式可以做一个将食物保温的工作。那很简单，就好像我们在煮东西一样，我们会隔水加热，或者说自助餐上面我们可以有隔水加热的动作，那就是保温。那一次也不要喂太多，不然其实它也吃不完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具体怎么做呢。我上次这样做的话，食物可以，即使它还没吃完，那个食物还是热的。那我们还是不要剩太多，因为毕竟冷藏的食物对鸟宝不是很好。最好不要再利用，我们就一次喂一点就好了。那我们等一下就可以进行来调整一下，因为很烫。调整一下，哎呀，哎呀，可以，差不多。像这样子一下就冷了，尤其是在冬天。然后你就可以将热水放进来，啊，这样子可以保温了。怎样？先看一下温度，差不多可以。等下鸟宝应该马上就开吃。哎呀，小宝贝，来开吃了，开吃！来，我们来开吃啊！不可以咬我的手！哎呀，来，你看哈，呦！你看啊！不可以咬我的手，我的手不是食物。不要乱跑，不要乱跑！哎呀！我的手不是食物，不要咬我的手！这么饿啊！来，我开吃啦，开吃啦！哎呀，你要跑去哪里？可以再加一点点的水，开水。莫太烫，再试一下水温。莫！哎呀，不要乱跑！有点烫哎，才加一点点而已。有点烫。哎呀，那把它摇起来好了。抓着我的手。试一下，一点点应该还好。所以保温的效果真的蛮好的，到现在还是温的。哎呀，哎，自己吃。即使没有很烫的话，因为水也是干净的，我们可以去加热这个汤匙，蛮好用的。来，哎呀，你看吃的这么起劲，你看，
吃，好吃，好吃。还有啊，还有，不要跑，不要跑。哎，还有，还有，还有，不要跑，不要跑。哎，还有，还有。这么饱，好疗愈啊！开吃，开吃，开吃！哎，像一般的话，现在你没有隔水加热，早就已经冷掉了，它根本不吃。哎呀，看一下，对，还是有一点温，很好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。剩下看他要不要自己吃。哎呀，怕掉下去啊！要去哪里？哎，希望这个视频对于新手的鸟爸鸟妈们有帮助。哎呀，要去哪里？吃饱了？哎呀，还剩一点呢，你要不要自己吃？我把它弄出来哈，剩一点，剩一点，我把它吃完。你怎么跟蠕虫一样啊？这么会跑？要不要吃？人的，人的吃不吃？不吃，人的不吃啊。那我加一点点热水哈，一点点就好。哎，一下来这里面，放上来。OK， 有点温度。哎，不要，好吧。剩下刚洗，可以洗汤匙。